大家好，我是小清醒妈妈。每天的任务就是陪小清醒各种玩。掉起来了！今天的小清醒将要给大家来一段超级模仿秀。又掉起来了！爸爸，又要这个了。小翘灯干啥去了？小翘灯，你又干啥去了？小脚点的。又开始上演铁头功了。谁让你那么装了？给爸爸揉揉。这回抱起来就放不下了。你是狗皮膏药粘上的。不啊，你这样，你下去，爸爸给你整点好吃的，好不好？爸爸给你整点好吃啊！哎。看他失望的眼神。那就配合你们一下吧。哎呀，笑啥呢？看看有没有了，吃没了吗？有没有了？妈妈说不好吃，爸爸说。爸爸看有没有了？啊，没有了。现在他们已经不需要语言交流了，只要一个眼神秒懂。小清醒，快来，上妈妈这来了，来。没有好吃的，那是叫不过来呀，只能拿橙子引诱了。爸爸，妈妈，爸爸，来吃妈妈一口来。是挺像的你。妈妈是吃葡萄呛的，你这是啥的？你这是咋呛的？昨天爸爸打个喷嚏，你也学；今天妈妈呛了，你也学。哎呀！哎呀，这回真卡着了吧？哎呀，让你学还学。